大家好，我是量化西红柿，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上一次我们讲了那个 Python 的基本环境的搭建，今天我们正式开始量化代码的编写。首先进到我们这个 PyCharm 里面，然后我们来先建一些目录。建目录的方式就是这个上面点右键，然后新建目录就行了。因为我这里为了节约大家时间，我已经把目录都建好了，包括这个数字货币和股票交易。数字货币下面我们又分为合约和现货，合约下面我们又分了币安和 OKX 的，然后 OKX 下面，因为我们先讲这个欧易交易所的合约交易嘛，所以在这个上面我又建了两个目录，一个叫构建，一个叫部署，这都起的英文名字啊。然后我们把初始的代码都写在这个构建这个目录里面，然后经过本地测试之后，然后我们会对代码做一些处理，然后把它放到这个部署目录里面。中间要做的一些处理就包括因为我们本地是在 Windows 环境下编写的嘛，然后部署的时候它一般是我们都是部署到 Linux 系统上面。Linux 系统它的那个路径呢，就文件的路径和 Windows 系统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我们在部署之前，我们要把代码中的那个路径做转换，然后我们还会把所有的相关的注释代码也全部去掉。另外，我们还会对代码进行加密啊等等的，就是说我们会对代码做一系列的处理吧。处理完了之后，然后我们再放到这个目录上面，最后把这个目录上传，然后就可以开始在服务器上部署和运行了。另外就是上面说的这些过程，到时候我们也会用代码来实现，也就是说不用我们去手动的一个一个去修改啊。然后在这个目录下面，我们就开始正式写我们的代码。那么写代码之前，我们有两个最基本的东西啊，一个是 API 文件，API 文件是我们执行那些下单操作啊等等的，跟交易所互动的一个必要的一个文件吧。就是说必须要有 API 文件，我们才可以向交易所下达那种操作指令。那么，这个 API 的话，我这边用的是那个社区版的 SDK 啊。为什么用这个呢？因为这个它比较简单，也比较方便。这个也是那个官方的电报群里面推荐大家去使用的，就对新手比较友好。它的这个 GitHub 上面开源的地址就是这个，到时候我也会把这个放到那个视频的下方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啊，你看它这里支持很多种啊，比如说 Java 的、PHP 的，还有 Python 的。然后我们因为主要用到 Python 嘛，所以我们主要用到这个里面的文件。然后我们点进去看一下，它有很详细的那种示例程序啊，这里有一个 example， 我们可以点进去看一下啊，它这个就写的非常详细，对新手非常的友好。比如说你这个怎么初始化你的 API key 啊、secret key 啊什么的，它这里全都写出来了。然后怎么初始化，它全都写好了。然后你看你要想调用，想实现某一个某一个功能的话，你看它这里都有中文的给你都写好了。你想要立马给你直接这样把它复制过去，然后把里面的参数一修改，它就可以跑起来了啊。所以说这个的话，它就非常的简单，非常的方便。这也是我为什么用这个设计版的 SDK 的原因啊。反正我是觉得这个是挺不错的，在这里也是感谢这些大佬，感谢他们的一个贡献啊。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要把这个文件给弄下来，就点这个 code， 然后点这个 download， 我们把它给下载下来。然后我们打开这个文件，
它下载下来就是这样的，然后我们给它解压。因为我们用的是 Python 嘛，所以实际上我们只需要这个里面的，其他都不需要。进到这个里面，然后点这个 OKX， 然后我们把这些文件嘛，我们把它全部拿过来，这样复制，然后在这个上面呢，你直接点这个目录啊，打开它，然后直接把这样放进去就行了，把它给复制过来就行了。然后你看这边它就全都出来了。然后我们要用的时候，我们还是要修改一些个地方啊。首先是这个地方，这里提示我们这个包没有安装，我们给它安装一个啊。然后这个导入这里我们要修改一下，因为我们就放到这个本地的这个文件的下面啊，就是这些文件我们直接放在这个目录下面的，所以我们等下写的时候就直接这么导入就行了。把这里要修改一下，让它安装完。然后就是我们要加一个代理设置，因为这个 OKX 它在中国大陆，如果你在中国大陆的话，你是没办法直接使用的，你需要通过代理的方式去连接交易所。那么这里的话，我复制过来了，我准备了一张这样的代码，这个就是你的代理的客户端的那个地址和端口。这个应该不用我多说，你能够看得到我的视频的话，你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东西啊。就加一段这样的，然后这个下面呢也要做修改，就是这个地方，我们要加一个，就是让他发送请求的时候啊，是通过代理去发送的，就是说要加这样的。这样设置好之后，你才可以跟交易所顺利的连接啊。这个就是修改成你自己的 IP 地址和那个端口地址，是你那个客户端的，不是你那个服务器的啊。然后你还要安装一个这样的包啊，它复制过来。你要安装一个这样的包，直接在 CMD 里面输这样一段代码，然后回车。这就是说让它支持这个SCORS 的这种连接，这样的话它就安装好了。这样的话这个代理就设置完了啊。但是我这里是不需要的啊，我这里不需要，这个支持掉。为什么呢？因为我这边的话，我用的是那个透明代理的模式，也就是说我设置的网关，它只是出去的时候它就是走的代理啊，所以我这边是不用加的，所以我这边把它去掉。如果你使用的不是跟我一样的这种透明代理模式的话，你就按我刚才那样的设置。然后还有就是这些地方我们都要改一下。如果你还没有 OKX， 也就是 OE 交易所的账户，可以在视频下方找到我的邀请链接进行注册申请。
其实我们暂时用不到这么多的 API 的包啊，比如说我们先把它这个设置好吧。我们主要用到的是一些，比如说账户的，还有交易的，还有提供一些公共数据的。像这个它是机器人的，就是那个网格交易的。然后这样基本上就都设置完了，关掉了。然后这样的话 API 文件我们就准备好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还要一个东西，那就是你要申请这个 API， 也就是这里啊，你要去创建我的 API key。这个的话我就不演示了啊，你们进到这个里面，直接点这个去直接创建就行了。创建好之后，它会生成这样3个东西啊，我们需要这3个东西，然后才能跟交易所发起连接啊。这个过程你要不会的话，你自己去搜索一下吧，这个挺简单的，我就不讲了啊。然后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开始来创建我们自己的代码文件啊，在这个上面新建一个 Python 文件，然后我们要起叫做比如说 trade 的交易，然后我们加个下划线 OK， 也就是说这个文件就是我们的这个交易文件啊，我们的这个交易策略都写在这个里面。然后另外我们还有那种策略程序，就是信号程序，我们后面讲到的时候再来写啊。我们先写交易部分，然后这样回车我们就把这个文件给建好了。然后有一些基本的写法，就是像这个我是粘过来的，这就是说支持 UTF-8，就是说支持中文的方式，你编码里面支持中文。然后我们要做的就是导入这些包，用这个 import， 比如说我要导入这个，我先导入这个常用的嘛 account， 就是成立名下，再导入mark 市场的，再导入 trade， 也就是交易的。这样的话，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导入这个包，比如说导入了这个包，那么我们就可以调用这里面的方法，在我们自己的代码文件里面持续调用那个里面的一些方法。然后就是我们要把 API 有这些东西都写在这里面。所以你来看到这个示例程序啊，它都已经写得很清楚，你直接复制过来了，就不一样，你能敲了，直接复制过来。这样的话就是把你申请好的 API key 写在这个里面，然后把secret key 写在这个里面，把密码写在这个里面。然后我这边因为是演示，然后我没有另外去专门的申请一套 API key 什么的，我就直接放到这个文件里面了啊。然后我从这个文件里面来读取。我这里已经写好了，我就把它拿过来。也就是说，我在本地建了一个这样的文件，然后把我的这3个东西都放在这个文件里面了，然后我再通过这一段代码去读取这些东西，然后把它复制给
把它复制给这些变量，然后实际上我们在真正使用的时候，其实也不用用这个方式啊，就是我们正常的时候都是直接写在这里的。我部署上去的时候，我也是写在这里的，因为我是演示嘛，所以那是不太好公开啊，所以我就把它放到文件里面了。其实你们是不用的啊，直接就这样写在这里面就行了。这样弄好之后呢，然后我们再来看啊，它这里要有一个这样的设置，有一个叫 flag， 然后如果是等于1的话，那就是模拟盘；等于0的话就是实盘。因为我们是模拟盘，我们现在都是在模拟盘上操作嘛，我把这个拿过来，这个要给它设置成1，模拟盘，然后就是这一段，把这一段给复制过来。它对应的就是这个，还有这个，然后其他的你不用管，它就是这么弄的啊。这样的话就相当于初始化了我们的这个账户 API 项目的东西啊。你看我现在从这个然后点，我就可以调用到相当于这个文件里面的所有的方法，我要用哪一个我就调用哪一个方法。同样的方式啊，我把另外2个直接给复制过来。这个是市场类的，这个是交易类的啊。这样弄好之后，看一下还有什么啊？另外跟大家讲一下的东西啊，很重要一点，就是你的一个时间一定要跟那个互联网时间一定要同步啊，就是说你一定要同步一下，如果你不同步的话，它的那个发送请求的时候，它就会报那种时间错的问题啊，就是说你一定要把时间同步一下，这个时间不能快也不能慢。另外就是这个地方，我们这个交易界面里面我们要设计一下。第一个就是账户模式这里，它默认的话是一开始进来的时候这个非保证金模式啊，我们要把它改成这种模式，就写了这个用户选择，就是说要改成这种单币的保证金模式。然后呢，我们还要设置就是这个买卖模式，一个合约仅可持有一个方向仓位，就是我们先都这么设置啊。然后就这么设置好之后什么呢？你就可以开逐仓模式啊。一般我喜欢用逐仓，其他的模式我也没怎么去试过，反正我交易的时候我都是用这种方式。如果你们想用其他方式的话呢，自己去了解一下。但是我觉得这种方式是比较适合一般的操作的吧，所以我建议大家先这么设置啊。然后还有其他的应该没什么东西了。然后我们就直接开始可以进入写代码啊。然后我们先来创建一个方法 ，def 就相当于定义一个方法，创建 create 创建一个新的订单，或者增加一个订单，或者加仓。就这里的话就是新建仓位或者是加仓，我们都用这个方法来实现啊。然后我们就要想一下了，就是说如果你要新建一个仓位的话，那么你首先是会做什么操作是吧？就是我们是合约，我们切换到合约，然后选 BTC，
拿这个来做这个模拟交易啊。那么首先是对你要使独创还是全仓设置，那么一般我们默认这个独创模式，然后你要设置这个杠杆倍数是吧？然后你要你要设定好这个下单的数量，还有下单的价格，是不是？这就是我们自己手动操作的时候，我们要经过这个步骤。那么你现在让程序来做，那你也是要告诉程序要经过这个步骤的，要不然程序不知道怎么下手法。所以说我们在这个里面，我们首先是要做什么呢？你看我们在这个里面看啊，首先我们要去设置我们的杠杆倍数，就是你用多少倍的杠杆去操作。这里你看杠杆倍数，那这里有个设置杠杆倍数，那么它就是这个行，这样一张道理，我们再拿过来，我们把注释给加上来，再打一个井号，然后写上你的注释是什么？就是要用这个方法，实际上就是这个文件里面的这个方法，然后去设置这个杠杆倍数。那么这里有一个叫 inside IP 是吧？它实际上就是我们需要去操作的一个标的。那么它这种写法是那个期权的啊，然后它这个后面这个就是我们的杠杆倍数，它这个默认的10倍。比如说我们先设个5倍吧，然后这个就是它是设的全仓模式啊，然后这个仓位模式这里我们先定义这样的，定义一个这样的变量，然后它这样的话它就是全仓啊，然后我们用轴仓，所以我们把这个变量复制给它，也就是说我们用的是相当于不这个等于这个嘛，那么我们把这个复制给这个，那么就相当于我们下的是轴仓，是吧？然后我们就要写这个啊，那么实际上这些东西啊，我们本来应该是在这个函数里面去定义的，但是因为现在我们演示啊，所以我们先暂时就写到这个上面来，后面的话它实际上都是由那个策略程序或者说由那个信号程序传过来的啊，就信号程序那边我们会自动去根据行情自己去选择这种操作标的，自己去选择一个合适的这个杠杆倍数等等。那么这个实际上就是我们的操作标的啊，我们把这个替换掉，就是这一个参数等于这一个的话，我们在这个手动写，比如说我们写 BTC， 这个的话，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就是你不能这么写啊，这么写，这个是 CCLT 的话，它是这么来定义的。然后你如果这么写，我们是用 USDT 啊，你这么写它也不行，这么写的话是那个币安交易所是这么写的。那么 OKX 的话，它是什么？它是这么写的，它是这么写的，它是杠 USDT 然后杠 swap， 这是它合约的话，它就是这么写的啊。也就是说，你在进行下单操作的时候，你这个格式注意啊，一定要用这种方式，一定要用这种方式啊。这样的话，我们就相当于指定了这个操作的标的是 BTC 的合约 ，USDT 的合约啊。然后这个杠杆倍数我们给它拿出来啊，也是在这里面定义，然后把这个给它替换掉。这个的话就是我们的操作标的啊，操作标的、仓位模式、杠杆倍数都有了。这样的话，这一部分这个函数就可以完成了。
你可以打印一下它的这个输出，然后这里的它如果在这个单子上面有这个红色的，那就是说这个是没有这个包没有导入，我们要导入一下这个包，没有的还有一些可能需要安装的，反正你得刚才那样操作，能够给安装好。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就把杠杆倍数设置好了，是吧？杠杆倍数设置好了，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什么？我们要知道，比如说我这个下单是吧？那你看你这里，你看这个页面上直接给你写了，你可用资金是$5000，然后你预计最大可买的是0.3680，就是说这个界面上已经给你，都已经根据你当前的那个可用资金情况，已经把这些东西计算出来了。那么你下单的时候，你可以参考这个值，然后你就去手动下单就行了，是吧？那么程序的话呢，你得让它先计算出你最大可以交易的数量，也就是说这个，实际上我们调用的就是这个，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复制过来。这个就是获取最大可下单数，也就是说，它这个函数，它会先去根据你的那个 USD 的可用数，然后自动计算出来你最大可以下单下多少。我们先把这个数据获取到，然后它这个呢也是操作标的，我们就改成这个 BTC 的，然后仓位模式写足仓，然后这个参数你就控制这里不用管，倍数是倍数我们设5倍吧。这个就是它剩下的参数你不用管，它默认就这么写的，你不用管它。这样的话就把那个获取可下单的数量给它给弄出来了啊，直接打印一下它这个反馈的结果。然后我们来运行一下，看一下它输出了什么东西啊？直接运行。对，我们先给它弄一个给它定一个入口吧。这个是固定的写法，可以相当于定一个入口，就是我们先执行这样一个函数。这样的话，程序进来的话，它先是出来这些东西，你就碰到它方法的时候，它就不执行了，它会先把这个变量什么都复制好，然后它就会跳到这里，这里的话，它执行了这个函数，所以它就会进到这个里面去执行。然后我们现在直接运行，杠杆倍数。看一下，强制错。这个地方写错了，这个不是。这样的话直接等于这个字符串了，应该是等于这个变量的写错了，应该是等于这个变量的，等于这个东西。再运行一下。这就没报错了，这个是提交 URL 是这个，然后提交的内容是这个，然后它返回的是什么？返回 code 0，这就说明已经成功了。code 0它就成功了，然后它返回的数据就是说呢，这个标的杠杆倍数是5倍，是足仓，然后这个获取到它最大的数量也执行成功了，code 0。
然后标的是这个，然后最大可买361.3，这个是张啊，因为那个 OKX 的话，它使用的是张为单位的。看一下。这个是一张啊，它毕竟是下跌了，有一个小瀑布啊。那这里是张啊，我们再运一下看一下，361368，它应该是计算出来的是以张为单位啊，应该是。以数量为单位，你$5000的话，你不可能下那么多，是不是？$5000开5倍，你也就$25000，怎么可能下那么多啊？所以这个数量它是以张为单位的啊。张的话，你看1张的话是等于0.001个 BTC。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成功了。但是我们现在要拿到这个数据是吧？我们要告诉程序的，我们可以下这么多，然后我们要拿到这个数据。拿到这个数据时呢，我们就是提取这个啊，然后这里的话我们就要，因为它这里有最大可买、最大可卖嘛，是吧？它分为2种，然后我们就要来判断了。如果我们的买卖方向，比如说我们定一个 BORS 等于 buy 等于卖等于买，然后我们这个先，那么这个参数我们也先定义到这个上面，这就是叫做操作方向啊。比如说我们是，你给它设置成买就是做多嘛，是吧？如果是做多的话，那么我们要提取什么来？然后我们来这个设置一下我们的这个数量，比如说这个数量，我们给它定一个变量来接收。数量等于什么呢？那等于这个返回的这个数据里面的 BAT1。我们来看一下它返回的这个东西啊，它实际上是什么？它这个中括号，它这个是，实际上它就是一个字典结构。字典结构里面这个是这个键值，这个是对应的值，就是 key 和 value。然后它这个 data 里面，因为我们的数据在这里面嘛，那么它是在这个 data 里面，data 里面它又是一个数组啊，这个又是一个数组里面，然后又嵌套了一个这个字典。那么我们怎么取到这个数据呢？我们应该先取它这个是个字典嘛，这个字典里面的这个 key 就是这个，然后 key 下面呢，它又是数组嘛，数组的话我们就取这个，它只有一个啊，我们直接这么写，你就取它的第一个数据里面的内容，然后再取它的这个 key， 就是这个，取这个东西它返回的是什么？返回就是这个，你取这个它返回的就是这个，是不是？这样的话就是我们的最大的可买数了，就是我们做多的话，我们最多可以下这个东西，下这么多数量，然后我们把它转换一下，转换成这个 float，
转换成弧点数。那么因为下的是章嘛，它一般都是章的话，它一般都是1章2章这样的，是吧？然后我们这个不用那么精确，直接把它再转换成整形。也就是说，最终取出来的是什么？取出来是365这个数字啊。这个小数点我们就不要了，直接取出来就这个361这样的。我们等一下可以用来看一下。然后 else 就是说，如果我们的方向是做空的话，那么我们最多可以下多少空单呢？那就实际上就取的这个。然后我们可以打印一下这个，看它的数量是，因为我们现在方向是做多嘛，那么它应该是毕竟这一段，那么它取出来的是什么？应该是361.5，然后我们又取整了，它就是返回来应该就是361，我们来运一下。写错了 ，BATA 不是 BATE 啊。那361啊，那么这个数字就是我们最大可以下这么多，但是我们是不是一定要下这么多呢？那就看你自己的个人的风险偏好了啊。你想全仓去做，就是把所有的资金都投进去，那你就直接取这个值。但是一般情况下，我不建议大家这么去操作。第一个是什么呢？第一个是你这么去运行这个函数的时候，它实际上是以当前价格去计算的，也就是说，当前价格是67603左右，它是根据这个值算出来，你可以下这么多。但实际上呢，你可能在下单的时候，如果它突然一下你就是突然一下上涨或下跌，它就有可能脱离这个价格。脱离这个价格之后呢，实际上就是什么？就是你最终能下的时候，它可能就不是这么多了，不是这个数量了。比如说它突然一下下跌了，或者说它突然上涨了，上涨的时候，你这个实际上这个数量就没有这么多了啊。所以说我们在这里什么呢？一般情况下，我们会在这里再加一个这个我们会再乘以一个百分比，比如说我们乘以一个0.9，那就是说我最多是可以下这个是吧？最多可以下361，但实际上我在下的时候呢，我大概只取361的90%，我还留一些放在这里啊。一个是为了避免这个价格波动造成你实际上下不了那么多，是吧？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后面还会讲到啊，就是说你可能还需要我们还需要预留一些保证金啊，或者说什么的，这个后面我们会再讲到啊。就是说我一般建议大家就是说不要下的太多，不要把全部下完，不然的话留个10%左右，或者说你再激进一点嘛，乘以这个数好吧，乘以0.95好吗？反正你不要100%啊，就是说一定要预留一点。这样的话我们就拿到我们的下单数量了啊。然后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呢？接下来我们实际上就是去下单了啊。实际上我们接下来就是下单了。那么下单的时候啊，我们手动操作的时候，你一般都是用这个现价是吧？比如说我们手动一个价格，当然你也可以给那个对手价，那就是实际上就是一种市价成交的方式。那么程序下单的话，我建议大家用什么？你直接用现价去下单啊，你不要用你直接用市价去下单，不要用现价。为什么呢？因为你用现价的话，它有可能会造成什么？会造成成交不了。它有可能会造成成交不了，也就是你的单子一直挂在那里啊。这个时候呢，那个
程序它的逻辑就一直卡在这里了啊。就是比如说你的策略程序那边已经发出买入的交易信号了，但是呢，你用的那个是限价模式，它一直都不成交，那你这个程序就卡在这里了啊。这个时候的话，为了保证我们后面一堆的逻辑可以正确执行，这个时候我建议大家就是用市价去成交啊。这个时候你不要再去吝啬那一点手续费了啊，这个没办法，你最好还是用这个市价成交，不要用去限价，因为你如果用了市价的话很麻烦啊。因为你用了市价的话，你都不知道这个单子有没有成交是吧？你还要去开发另外的逻辑，不断去检查这个单子是不是成交了，然后没成交你又要怎么操作？当然这种处理方法也有啊，是吧？比如说你这个价格偏离了多少了，偏离你下单价格多少了，然后你可以把单子撤掉，再重新挂等等这样的。但是这样处理起来会很麻烦啊，而且会影响整个后续的一个操作逻辑，所以我这里是不建议大家用现价的，就是说还是用市价单去成交。那么这是关于下单的价格。第二个就是说我们想在下单的时候同时把那个止盈止损单给加进去啊，把止盈止损单给加进去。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这个下单代码，它这个应该是交易里面的，这是账户的，这市场。这里它下单函数在这里啊，就是这么一长串东西。然后我这边已经写好了一个，我直接把这个拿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啊，然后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就是我们要执行的一个下单操作。那么首先是下单的标的是吧？这是 BTC、USDT 的，然后仓位模式是主仓，方向就是做多，然后订单类型market 就是这个市价成交，然后数量就等于我们这个数量，我们要下单的数量。然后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啊，我们可以直接查它的文档。这个就是止盈止损的时候，它的这个这个参数的含义，我们把它设置成 last， 也就是最新价格，就是它的这个止盈触发价的类型是最新价格。然后还有就是它这个是什么呢？触发的是这个按照就是委托价，用委托价去触发止盈。然后这个止盈委托价，这个都是我们计算出来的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参数，那么很明显这个参数是我们需要提供的是吧？目前我们没有，那我们要来把这个参数给弄出来。那么实际上我们就是要来计算你止盈的时候的一个价格。然后我们看一下，比如说是做多的话，
比如方向是做多，那么我们这么设置，也就设置这个东西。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就是说我们做多止盈的一个触发价，就是达到这个价格的时候，我们会去挂那个单子，然后就挂在上面等着它成交。然后这个我们取多少呢？那么根据个人的风险偏好啊，比如说我这个取最新价的这个上涨10%做多止盈，比如说触发价就是上涨10%，然后这个价格就是我们最新的价格，也就是你下单时候的一个最新价格。然后我们要先来提取这个最新价格，这样的话就是提取到这个最新价格。就是用这个函数去获取这个BTC USDT 的它的这个最新的价格是多少，然后我们拿这个最新价格去乘以1.1，也就是上涨10%，上涨10%的话，我们就去止盈，就这个意思。那么这里的话就是你可能没那么精确啊，这个的时候我们就只能是取什么呢？就是取你下单的时候的那个，或者说接近你下单的时候的这个价格。比如说你在这个时候程序执行了下单，那么它执行的价格大概就是这个价格，应该跟你那个下单的价格差不了多少。就是我们这个止盈其实也不用说那么精确啊，就相差一点点也没关系的。所以说我们就直接取这个最新价格，这个最新价格就相当于你下单的时候的那个价格，它上涨10%是吧？我们就止盈，就这个意思。然后我们再把这一段拿过来，这个就是委托价格，就是说，它上涨10%了是吧？上涨10%就是这个价格了嘛？这个价格，然后我们那挂多少呢？挂的订单是多少？订单的价格是多少？订单价格我们就在上面加一点点就行了，就是实际上就是这个触发价上面我们再加一点点，就乘以这样一个百分比就行了。这样的话就是把这个做多止盈的委托价弄出来，它一定是要高于这个触发价的，它一定高于这个价格。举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100块钱买入一个币是吧？那么涨10%的，也就是涨到110块钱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触发这个也就是说我们触发了我们的这个止盈了。那么我们挂单就是挂100块钱上面一点点，相当于这个意思啊。也就是说也就是110上面再乘一个0.001的这样一个价格，就很接近的啊。那么同样的道理啊，我们把这个止损价一个设置一下，就是说止损价我们就比如说你当前价格下跌10%，也就是乘以0.9，这个下跌10%的时候，我们来触发触发止损。止损的话，一定是低于这个触发价的。这个逻辑应该没什么问题啊。然后后面的我就不写了，你直接复制过来。做空的话就是这样的啊。做空止盈的话，比如说我们下跌10%，它是跟做多是刚好反过来的嘛，是吧？这个应该比较好理解啊。这样的话，这个下单函数就设置好了啊。就是我们以市价，比如说现在是这个价格是吧？我们以这个价格直接开单去做多，同时我们设置好了
因为我们是做多，那么它会执行这一部分，也就是说，在这个价格上到10%的时候，触发止盈；下跌10%的时候，触发止损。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执行一下，看一下。用 PP-Print 的话，它就是格式化输出啊，它就是会按这种格式好，把这个格式都给你排版好，跟那个普通的 print 不一样啊。我们用这个比较看着比较方便一点。那么现在我们可以呢试着下单试一下。目前我们这个是没有仓位的，是不是啊？当前仓位是0嘛，是吧？没有仓位。然后我们可以呢试下一单啊。我们就以做多为例吧。这个跌的比较凶啊。没关系，反正我们是模拟它啊，无所谓了。然后我们直接来运行一下，我们看一下它能不能下单成功啊？运行，设置杠杆，获取最大数量，扣到0，那就说明下单成功了啊。不下单成功了，我们来看一下，那这里有了。当前仓位，这个就都下好了啊。然后我们看止盈支撑应该也有啊，止盈支撑就是这个，你可以自己去算啊，它肯定是等于这个，这个止盈肯定是上到10%，止损是下到10%，应该是这样的，不会有错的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单子顺利给下好了啊，5倍做多啊，独仓模式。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它返回的一些东西啊，这个不用讲了是吧？设置5倍杠杆没问题。然后到这里了，我们最大可以做多的这个数量，因为我们乘以了0.95，所以它大概是这个数量。那么我们下单的时候也是这个344张。那么这样的话就下单成功了啊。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函数呢就基本上讲完了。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忘记说了啊，就是我们要获得它的这个订单号，我们要确定它是不是真的下单完成了啊，一定要确定一下。这个为了保证后面的逻辑执行没有问题啊，我们一定要知道这个订单我们是下单成功了，所以我们要用代码逻辑去确认一下。这个怎么做呢？就是首先我们到上面来新建一个函数 df check， 就检查订单。检查订单是否成交啊？这个里面我们要传到我们先来看一下啊，它这个检查订单是怎么个写法？我不带着大家找了，挺麻烦的啊，我直接给复制过来。这些程序其实我都已经写好的啊。然后我们这里是什么呢？也是实际上调用的是这个方法里面的这个
我们搜索一下就知道。那获取订单信息就是这个。然后我们因为下完单之后，它会有一个订单号的它这里有个订单号，我们就去查询这个订单它是不是成交了，所以我们要给它传一个参数进来，就是这个 order ID， 然后我们可以去打印一下这个，然后我们要运行这个是吧？我们要先拿这个订单号，拿到这个订单号呢，是这样，不懂了。同样的，我们要取的是什么？取的是这个 date 0下面的 order ID， 也是这个。那么它返回的什么？返回的就是这个东西。它返回的就是这个东西啊。这样的话，我们就得到这个 order ID 了。然后我们再去调用这个函数，然后把这个 order ID 传过它，传给它。然后我们来打印一下，看看返回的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前面的就不用执行了，对吧？我们这么来操作吧。这个我们已经知道了，我们就直接放到这个这里来，把这个注释掉。因为如果我再重新运行一遍，它又下单了，是吧？因为我们现在已经知道这个订单多少了，我们直接把它给对了。我主要是给大家看一下它返回的什么东西，然后我们怎么根据它返回的信息来确认这个事已经成交了，就这个意思啊。所以我们直接运行，我们先定义了这个 ID 就是这个 ID， 然后调用这个去查询，然后它会输出这个输出返回的信息啊，进行一下。然后我们在这里面找哪个东西呢？找一个叫状态的，这个实际上就是它，因为我们查询的是订单信息嘛，那么订单信息它有状态啊，它有比如说成交了或者没成交，是吧？然后这个其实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它有哪些信息啊？那订单状态，如果是这个，它就是测量成功；如果这个，它就等待成交；如果这个是部分成交；如果这个是完全成交。那么我们要确认的话，就是什么？如果是它等于这个，那就说明我们的订单完全成交了。所以这个代码逻辑怎么写的？就是我们要去取这个 state 的 if result， 它数据结构一样的啊，也是这个。因为我们只有一个单子啊，所以它这个里面肯定就只有一个数组。再取它的 state 状态，如果它的状态等于这个，是吧？刚刚看了啊，这个就是完全成交的意思。那如果它等于这个，那么就是我们可以输出一段话。如果它等于这个，订单就成交了啊。
那么目前我们这个单子是成交了嘛，是吧？因为它反馈的是这个，而且我们也验证了它是成交了啊，所以这里我们就不用了啊。这张代码方面就是。那么一般情况下呢，我们就是说下完单子之后啊，我们一般给它休眠一下，休眠一点点时间嘛。time sleep， 比如说休眠1秒，这是为啥呢？就是有的时候，你下完单子之后嘛，你肯定还是需要给系统一些反应时间，是吧？虽然说它这个反应时间其实是很快的，比如说是毫秒级的，但是我们就是为了防止它有的时候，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啊？就是说我们最好还是稍微休眠一下，就是说下完单子之后，稍微等个1秒钟左右，然后我们再去查这个。要不然的话，你可能这个订单，这个他都没反应过来的话，或者什么，你就查不到这个啊。所以说这里的话，我们最好还是先给休眠一下，然后这样的话，整个的下单逻辑就走通了啊，下单逻辑就走通了。那么，时间也差不多了啊，反正，今天的话我们就先讲这个新建仓位或者说加仓，到时候我们都是用这一个函数。那么这是一个最基本的、最基础的一个东西啊。实际上就是说，整个的这个交易函数大概最终写出来大概有2000多行代码，现在才100行不到，是吧？当然我可能写的没那么精确啊。我的意思是告诉大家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是最基础的东西啊。等我们把整个逻辑都跑通的时候，然后再结合那个，结合信号程序的时候，结合交易那个策略程序的时候，它还有很多很多的处理逻辑啊。这只是一个最基础的一个东西。那么时间差不多了，今天我们就讲这个函数。那么下一次我们开始讲那个减仓和平仓的函数啊。那么今天就先这样吧啊，感谢大家收看啊。